睡前老公突然问我睡觉打呼噜吗？我好笑地推了他一下，说我都跟你说了多少次了，我经常被你吵醒，你怎么现在才有反应？谁知老公脸色一沉，说你睡觉跟头猪一样，怎么可能把你吵醒？我越想越不对劲，半夜忍不住发帖。老公突然问我，他睡觉是不是打呼？我怀疑他出轨，是不是我想太多了？网友踊跃回复，你不是想太多了，你是平时想太少了，肯定就是你老公新交的女朋友，嫌弃他打呼了呗。我听着震天的呼噜声，忍无可忍，一脚将他踹了下去。彭阳哎呦一声从地上爬起来，不满地说，大半夜你发什么神经？看着他满脸不耐烦的神色，质问的话到嘴边，我又忍住。我还没有证据，现在问起来他只会矢口否认，搞不好还倒打一耙说我疑神疑鬼。我没好气地说，你打呼噜太响了，吵得我睡不着。他脸黑了又黑，嘟囔了一句，抓起枕头就去了刺我。我打开手机，网友的留言又多了很多条，不是分享自己通过老公或男朋友一两句不同寻常的话抽丝剥茧发现他出轨，就是在给我出谋划策，教我怎么抓小三。其中有一条信息引起我注意，如果你现在手上没有确切的证据，当务之急是先稳住你老公，让你老公放松警惕，最好投其所好，做一些让他开心的事，这样他冷落了外面的小三，对方肯定忍不住露出马脚，到时候你再顺藤摸瓜就能找到对方是谁。非常有道理，就算要离婚，我也必须先把小三揪出来。没有证据，不然怎么让彭阳理亏？可是彭阳天天下班都很准时，就算加班或者和同事聚餐，也会跟我打电话报备，公司团建也会带上我，从来不会不在我眼皮子底下在外面过夜。我一直都对他很放心。那他是什么时候跟别人睡的？想了一夜，我终于有了思绪。第二天彭阳下班的时候，我准备好了丰盛的饭菜，他爱吃的糖醋排骨、清蒸鲈鱼、蒜苔炒腊肉、猪骨玉米汤，一桌子红红绿绿的，很是诱人。他疑惑地看了又看，纳闷道，今天是什么好日子吗？我脱下围裙擦了擦手，不好意思地说，昨晚是我不对，我不该发脾气踹你的，你平时上班这么辛苦，晚上睡眠质量应该要有保障。彭阳诧异地看着我，想到了什么，很快脸上又开始得意起来，说，那确实，本来就该这样，你现在没有工作，全靠我养，这个家就应该以我为主。他低下头喝汤，我不禁翻了个白眼。我才辞职1周，被脾气反复喜欢揪着一点小错不放、大肆批斗的上司折磨得实在受不了，终于下定决心要辞职。彭阳也是赞成的，这才7天没上班，就变成了全靠他养了。但一想到网友提供的意见，我还是忍了又忍。吃完饭，他半躺在沙发上刷手机，我走到他身后时，他迅速熄灭了荧幕。我装作没看见般，主动靠过去给他按摩肩膀。他十分受用地闭上眼睛，说，以后最好每天都给我按半个小时，我上班累死了，不像你在家里那么闲。我不经意般试探道，你说的也是，之前你不是在你公司附近租了个单间用来午休吗？要不要我过去帮你打扫收拾一下？彭阳在本市一家大公司做主管，婚前他特地将房子买在靠近公司的地段。半年前公司搬迁，通勤需要1个小时。为了中午能得到良好的睡眠，他便在公司附近租了一个单间。一开始他也没告诉我，是我发现他钥匙圈多了一把没见过的钥匙。询问下，他才支支吾吾地说租了个单间来午休。彭阳肩膀一僵，很快拒绝了我的要求，努力保持平静的语气似乎透露着一丝心虚，说，不用，我就中午过去休息，也脏不到哪里去。再说了，我一个大男人有手有脚，还不会收拾了。不跟你说了，我先去洗澡。说完，他好像怕我多问，做贼心虚一样，快步窜进卫生间。看来我的猜测是真的。听到卫生间水声响起，我拿起门口的厨余垃圾就下楼，直奔社区门口的配钥匙店。等到我上楼刚打开房门，彭阳站在门口有点紧张地问我，你刚去哪了？我的钥匙怎么不见了？我淡定地将他的钥匙放在玄关上，笑了笑说，我刚才下去倒垃圾，厨余垃圾过夜就得臭了，刚才随手拿的，就拿到你的钥匙，给你放着了。
他瞄了一眼，见没什么不妥，轻轻舒了一口气。第二天一早，彭阳去上班没多久，我便前往他的出租屋。之前他说他租的是单间公寓，我工作忙也从来没有来过。昨晚在他淘宝里翻到这里的地址，等到我用昨晚配好的钥匙打开门的时候，却发现他租的是3室1厅，目光所及都是女生的用品，门口的情侣拖鞋，洗漱台上的情侣牙刷，桌上还有早上没吃完的来不及收拾的早餐，看起来就是一对情侣或者夫妻居住的房子。虽然已经做好心理准备，但是看到这一幕，心里还是狠狠一抽。婚前我在公司附近租的房子就是单间，想着能多省点钱，自己住也用不上那么大的。彭阳到我公寓的时候还嘲笑我真能应付，住鸟窝那么大的地方，却一句都没提过说给我租大一点的房子。整理好思绪，我找了一个隐蔽的地方，装好摄像头，连上带过来的随身 WiFi。等到中午，我就能知道对方是谁。中午刚到家，手机就有消息提醒，摄像头有动静。门一打开，彭阳熟悉的脸就映入眼帘，随后紧贴着的是一个年轻漂亮的女生。我一看，这不是彭阳公司今年新来的员工方杰吗？她微信头像就是她本人，有次下班了还给彭阳打语音电话。当时彭阳在洗澡，是我接的电话。方杰就说是工作上有些问题不懂，需要问他，晚点再打过来。彭阳洗完澡后听我转达，他还抱怨新员工怎么那么难带。我心想工作上的事便也没有放在心上，没想到他们俩居然就在一起了。方杰从进门就开始抱怨，最近工作怎么那么多，我都忙不过来了，你也不帮我分担一下，一点都不心疼我。彭阳一脸宠溺地说，我分给你的任务已经是最少最轻松的了，要是再减半，同事就该有意见了。你要是做不完，等我腾空时间了再帮你做。方杰这才满意地说，这还差不多。他们简单洗漱后就开始午休。没过多久，彭阳果然就开始打起了呼噜，很快就被方杰揪着鼻子叫醒，埋怨道，你老婆怎么受得了你？你这呼噜打得我根本睡不着。彭阳被吵醒了也不生气，还很得意地说，他现在没有工作，全靠我养，他自己心里清楚，现在在家全都听我的，昨天还讨好我，哪敢有意见。他又没你漂亮，又没你身材好，要是还不温柔体贴，我早就跟他离婚了。方杰笑着捶了他好几拳，说，那你还不好好珍惜我，你老是打呼噜，吵得我没法睡，我不管，你要买个包做补偿，就上次我给你看的那个包，也就不到3万。彭阳没有立马答应，也没有很惊讶，反倒是问，前2个月不是才送了你一个？最近信用卡花的挺快的，你都买什么了？方杰撅着嘴不高兴地说，女生哪有嫌包多的，刷卡不就买点护肤品化妆品吗？你这就心疼啦？难道你要求我像你老婆一样勤俭持家，最后变成个没人要的黄脸婆啊？行行行，给你买。我顿时气得发抖，2、3万的包说买就买，我柜子里的包都是我自己用工资买的1、2千的快时尚包，还是等购物节的时候有折扣买的。就这样，当初彭阳看到了，还一脸嫌弃的说我赚点钱就开始败家了。我恨不得立马冲过去捉奸，突然想到网友回复我说的话，我更新动态，现在有了证据，还知道小三花了很多我老公的钱怎么办？是不是直接起诉拿回夫妻财产然后离婚？网友好像都在及时冲浪，刷新2下就有了回复。看着一条条留言，刚才气血上头的大脑慢慢又冷静了下来。别冲动，听我的，现在离婚官司可不好打。我表姐老公出轨，她有证据的情况下，这场官司都打了2年，这2年家里的钱都被她老公转移得一干二净。现在你就按兵不动，继续保持现状，趁机搞清楚你老公花了多少钱在外面。官司是要打的，但是这场官司不是你要跟小三打，是让你老公和小三，懂我意思没？很明显，小三就是奔着钱跟你老公在一起的，夫妻感情都能破裂，出轨男和小三的感情能深到哪里去？你这段时间要做的就是找借口使劲花你老公的钱，什么孝敬公婆家庭花销，等到你老公没钱给小三花了，他们就开始吵了。我顿时恍然大悟，说得很有道理，毕竟我和彭阳的收入并不对等。
我们的钱一直都是各管各的，之前我也要求他把钱给我管，但是他说他挣的比我多得多，眼界也比我高，自己的钱在他手里能发挥最大的收益，我也不好多说什么，因此我们也是各花各的钱。我还以为他跟我一样会把钱攒起来以备不时之需，既然他毫不手软地给芳姐用，那我也没必要替他着想。晚上睡觉时，我照常被彭阳的呼噜声吵醒。正当我烦躁的时候，没想到手机突然跳出摄像头动态提醒。我纳闷地打开手机，难道3更半夜的，芳姐梦游不成？没想到打开摄像头，居然看到了另外一个男人。我把声音调低，贴近耳朵，听到芳姐抱怨对方说：“你怎么这么晚才过来？我都等你好久了。”我一下子就被监控里2个人抱在一起的样子给机灵清醒了。这难道是双双出轨啊？还是怎么回事？我偷偷戴上耳机，钻进卫生间，听到对方用更加不满的语气吐槽：“你就不能让彭阳给你的信用卡提个额度吗？这样我就不用上班了，天天上班累死人了。”芳杰不知道和对方说了几句什么，我没听清，也没想继续听。我满脑子震惊在于，彭阳出轨养了女人，他又养了别的男人。瞬间睡意全无，我将这个好消息更新到帖子上，网友也十分激动，一如既往地给我提供了切实可靠的方法，去医院检查身体，让彭阳无意间撞见芳杰背叛他。一想到以后的计划，我激动的一晚都没睡着。很快到了周六，手机上推送的体检报告显示我一切无恙，我稍微松了一口气。吃过早饭后，我主动跟彭阳说，最近天气转冷，我打算去商场给咱妈买几套衣服，你跟我一起去吗？彭阳稍微瞪大了眼睛，显然是想不到我会主动去讨好婆婆。其实这2年我和公婆的关系不算太好，婚后他们便迫不及待地要求我生孩子。那时我们想着先过2年2人世界，彭阳便将这件事堵了回去。过了2年，他们又开始提起生孩子，可是彭阳工作越发忙碌，加班是常态。我不想过丧偶式带娃的生活，况且我还没30，便想着再等等。最重要的是，每次公婆催生，我就提到带娃问题，他们就说带娃都是当妈的事，我更加不敢生了。时间一长，公婆对我意见很大，逢年过节见面吃饭的时候，他们总没给我好脸色。彭阳埋怨过我对他爸妈不够亲近，没想到我现在这么主动。他赞同地点点头，说这还差不多，快过年了，你干脆再给我妈买个金手镯吧，过年串门她脸上也有面子。我不禁为他打的算盘鼓掌。他掏自己的腰包为外面的女人花钱，却让家里的女人给自掏腰包给他爸妈花钱。不过不要紧，我去商场的目的也不是为了给他爸妈花钱。逛商场的时候，我故意磨磨蹭蹭看了好几层都没有看到满意的衣服，不是嫌弃衣服看起来不够档次，就是嫌裤子摸起来不够保暖。正当彭阳忍耐到了极点，拉长脸准备要发火的时候，他抬头突然看到了一幅从未预料到的场景，僵着脸嘴唇颤抖，半天都没有说一句话。芳杰和她的男朋友正手挽手有说有笑地从电影院走出来。昨晚听到他们的谈话，说最近新上的电影听说很好看，打算上午看完就在商场吃中午饭。我翻了一下他所说的商场电影院，推测他们选的这个场次故意掐点带彭阳过来的。果不其然，彭阳死死盯着那个方向，脸都气绿了。他刚想迈开腿走过去，我冲过去揽住他的胳膊，语气亲昵地说，老公，我感觉这个商场的衣服都不适合老人，不过刚才在1楼的时候，我看到金店正在做活动，我们去挑一个金手镯给咱妈吧。他看了肯定比穿衣服还高兴。远处依偎着的2人上了扶梯，一点点消失后，彭阳本来还火冒三丈，听到我这么说才缓过神来，眼底似乎涌现一丝愧疚，拍了拍我的手，说，老婆，你现在真贴心，要是我妈知道了肯定很高兴。我忍着恶心体贴地靠在他的肩膀上，说，你这什么话，我们是夫妻啊，这都是应该的。进了金店后，我毫不犹豫选了个50克的金手镯，一共4万多，还强调着是给我婆婆选的。
售货员直夸我这个儿媳妇做得孝顺，又赞彭阳眼光好。刚才脸上还乌云密布的彭阳，脸色渐渐开始放晴。我是带了好几条项链，挑了2条克重最重的一起下单。售货员眉开眼笑地写单。我掏出手机结账的时候，掏出手机划了半天。在售货员笑容快要僵在脸上的时候，我才恍然大悟般小声对彭阳说：我忘记我的钱都存定期了，我现在没有这么多钱，要不等定期到了再买吧。彭阳犹豫了一下，硬着头皮说：我来吧，你有这个心就可以了，哪能让你付钱？他手机上显示付出6万8，相比他极力掩饰的心痛，我简直是心花怒放。这还远远不够。买完金饰回到家后，彭阳就找了个借口出门，看样子是要找芳姐算账。我慢悠悠地敷着面膜，欣赏着黄澄澄的金手镯和项链，就等着彭阳和芳姐吵架一拍两散后，我再找机会鼓动他要回财产。这钱一定要全部拿回来，原来花男人的钱这么爽。没想到他怒气冲冲地出门，晚上回来心情却好得直哼歌。我一时间有点摸不着头脑，被绿了还这么开心呢。我悄悄塞上耳机，去卫生间查看监控，找到中午的回放，我才知道是怎么回事。芳姐前脚到家，后脚彭阳就火冒三丈地冲进来质问：你跟那个男的是怎么回事？你们什么时候在一起的？在一起多久了？芳姐吓了一跳，却温声道：你在说什么？什么男的？彭阳黑着脸说：上午电影院我看得一清二楚，那个奸夫是谁？芳姐意识到事情已经暴露了，眼珠一转，不在意地说：你是说我表弟啊？他刚来这边工作，这里就我一个亲戚，我姑姑叫我多照顾他。我想着正好今天都休息，就叫他出来看个电影吃个饭。你要是不信，那我让他给你打个电话解释。说着就打起了电话，淡定地跟对方说明了目前的情况。彭阳黑沉的脸色淡去几分，将信将疑地接过芳姐的手机，打开免提。对方热情的声音随之响遍整个客厅：姐夫，我是他的表弟林顺帆。我经常听我姐说起你，说你对他又好又大方，还是大公司的主管，我可敬佩你了。刚才我姐说你误会了，真是不好意思，我从小就跟我姐这样。要是你介意，以后我就多注意注意。对方话都说到这份上了，彭阳也没有什么好怀疑的了。挂了电话后，芳杰跺着脚埋怨他不信任他。趁着彭阳愧疚的时候，他又趁机索要了一套海蓝之谜。要是以往，彭阳肯定是二话不说就送了，可上午才被他刷了6万8，这下再掏钱就舍不得了，嘴上不停地道歉。对于护肤品这事却始终没点头。芳杰气得脸都白了，却也没法再坚持。其实想想芳杰的男朋友林顺帆是知道他和彭阳的事，那他们打配合起来又没有实锤他们是情侣关系，确实很容易将彭阳蒙骗过去。看来要加猛药才行。接下来几天，每天彭阳出去上班，我第一件事就是翻看昨晚的视频。我发现林顺帆最近晚上天天都去找芳姐，听他们的聊天内容，说是林顺帆现在是合租，合租室友每天半夜不睡觉打游戏，吵得他根本没法睡。他想芳姐给他整租个隔音好的社区房，芳姐没好气地说：你挣的钱就够你花的，整租随随便便就得4、5千一个月，我哪有这么多钱？现在彭阳不知道是开始起疑心了还是怎么样，对我都没有这么大方了。两人争执了几句，又很快重归于好了。我仔细打量了一下林顺帆的长相，说不上多帅气，但和芳杰年纪相仿，有几分斯文白净。从这话可以看出，要是林顺帆长得帅气一点，估计就要去找富婆了。想到今晚的打算，我翻出化妆品，精心打扮了一番，特地在彭阳公司楼下等他下班。彭阳看到我脚步一顿，声调惊讶地说：今天怎么打扮这么好看？我羞赧一笑，说：我在附近餐厅订了一个位子，先去吃饭吧，要是超时15分钟就取消位子了。一路上，彭阳不住地说：你最好在家也化化妆，不然老是让我对着你那张脸有什么意思？正好你现在没工作，干脆把孩子也生了，生了孩子比什么都强。到了餐厅后，
他一落座，四处打量了一下，皱眉说：“你最近怎么这么大手大脚？这家餐厅可不便宜吧？”我点了菜单上推荐的招牌菜，才抬起头对彭阳说：“今天是我们结婚纪念日，你忘了？”彭阳愣神，随即尴尬的找补：“怎么会？我肯定没有忘。你选的这个餐厅挺好的，很有氛围。”刚才的不欢快随之飘散，餐厅里开始响起小提琴的声音，气氛正浓。我举起红酒杯，说：“结婚纪念日快乐。”彭阳切牛排的动作一致，我贴心补充道：“你要开车，我自己喝就好。”下一秒，我趁他不注意，将红酒泼到身上，头发和上衣都被红褐色的液体打湿，明显又尴尬。我拿起纸巾，慌乱地开始擦头发，擦了半天后，懊恼地说：“你租的房子不是在这附近吗？我干脆去你那里洗一下吧。”彭阳啊了一声，显然没有想到事情是这个走向。他开始支支吾吾地说：“等会儿就回家了，干嘛要去我那里洗？我那里啥都没有。”我坚持说：“可是物业说现在停水，回去也洗不了，我就去你那冲一下。”其实我也不知道有没有停水，但是昨天物业发的通知说修管道今晚可能会停水，彭阳也想到了这件事，他脸色一变，也坚持说：“那我们去理发店洗，我那真的什么都没有。”我眯起眼睛看他，故意用十分怀疑的语气说：“为什么不能让我去你那？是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吗？”彭阳眼底划过一丝心虚，很快否决：“没有，你是不是不相信我？”我坦言：“你这样子让我怎么相信？只要我去看一眼，确认什么事都没有，我就相信你。”我们僵持了不知多久，就在我以为他要沉默到底的时候，他突然同意：“行，但其实我那不是单间，是合租，房子里有其他女生的东西也很正常。我就是怕你误会，所以我刚才没同意。”傻子都听得出来是借口，但不知道等会儿谁才是那个傻子。我们到了出租房门口，彭阳磨磨蹭蹭的找钥匙，还跟我打预防针：“等会儿你看到了女生的东西可别生气，我也已经跟你说过。”话音刚落，他拧门的动作就停了下来。屋内响起一阵男女欢声笑语打闹声，彭阳脸色一白，猛地推开门。映入眼帘的是林顺帆穿着一条内裤，正和方杰倒在沙发上打闹，手正放在他光洁的大腿上，怎么看都不清白。方杰一看到我们，呆滞片刻，尖叫着分开。彭阳二话不说，直接冲过去将林顺帆一拳掀翻在地。林顺帆摸了摸嘴角，发现渗血，立马跳起反击。彭阳边打边骂：“你们这对狗男女，方杰你对得起我吗？居然还骗我说是你表弟，在我给你租的房子里和这个狗男人在一起偷情，你到底还要不要脸？”两人扭打在一块儿，方杰呆若木鸡。被骂醒后，发现林顺帆有点落于下风，心疼坏了，冲过去想拉住彭阳。我当机立断，三步并作两步，将方杰拉开，狠狠朝他脸上左右开弓扇了好几个耳光。终于出了口气，真爽。方杰反应过来后想揪我头发，我干脆将他死死压在身下。他气得又叫又骂：“就绿你怎么了？你这个老男人哪里比得上他？”等到惊动了邻居报警，我们4个人被带去警察局的时候，身上都有不同程度的伤。我只是有点抓痕，没有彭阳和林顺帆鼻青脸肿那么精彩。彭阳发现自己被方杰绿了，气得要命，在警察面前一直嚷嚷：“臭婊子还钱，把我给你花的钱全都还回来，居然敢拿我的钱去外面养男人，全都给我吐出来。”方杰头发乱糟糟的，林顺帆躺在椅子上，疼得直叫唤。他知道这个场面怎么解释都没用了，索性破罐子破摔，反咬一口说：“我是被彭阳强奸的，他给我花的钱转的账都是彭阳给我的补偿，他强奸我。警察大哥，你们把他抓起来，让他坐牢。我身上还有他强奸我的证据，卧室的垃圾桶里还有包着避孕套的卫生纸，我才是受害者。彭阳他是个强奸犯。”刚才还躺在椅子上哀嚎的林顺帆也附和道：“没错，我可以作证，他是被强奸，然后被威胁，没办法才和彭阳在一起，这一切都不是他自愿。”这下从互殴升级成强奸事件了。方杰十分得意，场面一下子扭转成有利于他的局面。
开始嚷嚷着不仅要让他坐牢，还要巨额补偿。警察打字的手停了半天，疑惑地在我们当中来回打量。彭阳显然没想到方杰直接翻脸不认人，气得直喘粗气，涨红了脸，半天说不出一句话。我像个旁观者看到现在，知道不能再沉默，走到彭阳身边安抚他说：“老公，我相信你不是这种人，肯定是这个女人勾引你的。”彭阳浑身一僵，缓缓扭过头看我，满脸的不可置信，又带着强烈的尴尬。他似乎才反应过来，这场捉奸我这个原配一直在场。我拍了拍他的手，温声说：“你们平时肯定有聊天记录吧？你找出来给警察大哥看看，这些都能证明你是清白的。不管怎么样，我都站在你这边。”他打开手机和方杰的聊天记录，我瞥了一眼，内容露骨恶心至极，瞬间倒了胃口。更让我没想到的是，转账记录比我想象中的多得多，随随便便都是8888元、13140元。看着这些转账，我心里直抽抽的疼。警察翻了半天他们的聊天记录后，放下手机，仔细地审问了半天，皱眉冷冰冰地问方杰：“你刚才说强奸，还有别的证据吗？报假警是要受处罚的。”方杰本来就是乱说的，被这么一问就怕了。刚才还扯着嘴嚷嚷，现在缩着头支支吾吾，半天拿不出一个证据。警察又详细审问了整件事的经过，为了撇清自己，他们都捡有力的话说。警察看我的眼神越发充满同情，但表示家庭纠纷并不归警察局管。最后，彭阳和林顺帆因互殴被短期拘留，方杰因报假警也被拘留3天。我趁着他们都不在，连夜去他们家收回监控。拘留释放后，彭阳一直拉着我解释：“周晴，我爱的只有你一个，都怪之前你工作太忙了，冷落了我。方杰整天在我眼皮底下晃悠，才给了他趁机而入的机会。我承认我也有问题，但是我现在已经知道错了，你就原谅我，我们好好过日子好不好？”我拼命挤出2滴眼泪，半天都舍不得擦掉，哽咽地说：“我知道都是我之前没有尽到做妻子的责任，其实我也反思过自己，确实为了工作冷落了你，以后我不会这样了。这几天我帮你跟公司请假了，说是我住院了，你要贴身照顾我。”彭阳几乎热泪盈眶，激动溢于言表。想不到我现在越发体贴好说话了，出轨的事都这么容易原谅。我继续说：“但是我看到你为他花了这么多钱，我一想到你的钱都被那个男人花掉了，我就替你可惜，那都是你辛苦工作挣来的。当务之急就是要把你给方杰的钱都要回来，我们去打官司吧，那些都是夫妻财产，我一定会帮你。”彭阳一把搂住我，眼泪流到我的后脖子里，感动得说不出话。我火速托人找了律师，以夫妻的名义起诉了方杰。在律师的帮助下，整理了这段时间彭阳给方杰花的钱。没想到短短半年，彭阳就给他花了快20万，我心疼得直抽抽。我1年都赚不到20万，这狗男人居然这么舍得给他花钱，难怪看到方杰把他绿了，反应这么大。有了充分的证据，这个案子毫无疑问的胜诉了。方杰也没想到我这个原配完全不计较彭阳出轨的事，还坚定地站在他这边。法庭判彭阳赠与方杰的钱款、礼物等违反公序良俗而无效，要求他全数返还。方杰气得当场破口大骂，扬言要把彭阳和他婚外情的事在公司捅出来，看公司保不保他，到时候工作和面子都丢尽，不然太便宜他了。彭阳也很担心这一点，脸上血色全退。我温柔地说：“你放心，到时候我会帮你说话，不管怎么样我一定会帮你。”彭阳看向我的眼底满满的感激和愧疚，红着眼圈哽咽了半天没有说话。方杰东拼西凑还了这笔钱，听说他又去吵着让林顺帆还钱，他大多数钱都花在对方身上了。我账户上不仅到账了20万，还趁这个机会有了理由让彭阳把他账户上的钱全都转给了我。本来彭阳还很犹豫，舍不得这么多钱都给我管。我渲然欲泣道：“我现在对你难道还不够好吗？你出轨我也原谅你，你打官司我跑前跑后去请律师，我们是合法夫妻，难道我没有这个资格管家里的钱吗？你还说想要小孩，我也是为了给孩子一个保障，我现在也没有工作，
要是手上也没点钱，哪里敢生孩子啊？彭阳理亏，又被我说动，最终还是将所有积蓄都转给了我，一共100多万。赚了钱后，他比我还兴奋，激动地跟我憧憬未来，说你现在就一边备孕一边找工作，等到怀上了也差不多找到工作了，反正前几个月也看不出来。等到胎儿稳定也转正了，到时候你再请产假，好好在家休息。孩子生下来既能享受育儿补贴，又能享受生育津贴。我们年纪都不小了，孩子的事我们得抓紧，不然下次回去我妈又不给你好脸色。我顿时被他说的话给恶心到了，毫不掩饰脸上的嫌弃，说我为什么要给你生孩子？我还没怀孕你就敢在我眼皮子底下给别的女人租房，天天睡在一起。要是我怀孕了，那你岂不是彻夜不回家了？还给你生孩子，我是嫌自己头上不够绿吗？你看看你自己什么德行，我给你生孩子，你配吗？房子是你们家婚前买的，与我无关，车子归你，存款归我。我预约了后天去民政局离婚的号，离婚。彭阳瞪大了眼睛看着我，哆嗦着嘴唇，不敢相信我翻脸就不认人，质问道：你在说什么？你不是说要跟我好好过日子的吗？你怎么能骗我？我要去起诉，那都是婚内财产，我有权利拿回来。我翻出床底早就收拾好的行李箱，直接摊牌。你当然有这个权利，那我也告诉你，你婚后挣的每一分钱都有我的一半，车子我不跟你分已经仁至义尽。上次方杰在你们公司闹，是你上司保住了你，把他给炒掉了。你可以起诉我，但是你猜猜，要是这回轮到我去闹，你因为私人感情一直影响公司风气，你公司还会不会留你？你都快35了，现在外面什么行情你也知道，要是被炒了，还能不能找到这么好的工作？彭阳气得直喘粗气，咬牙破口大骂。我说你之前怎么突然变这么温柔了？原来是想着套到我所有的钱才好离婚是吧？我算是看清你了，没想到你这么有心机。出轨怎么了？天底下哪个男人不出轨？只不过是分发现或者没发现，我每天回家那不就够了吗？我一定会去打官司，你等着，我一定让你后悔。我没有搭理他，拖着行李箱直接走人。彭阳最后还是妥协了，钱可以再挣，如今的就业环境，工作没了，可能就再也找不到这么好的了。冷静期结束后，我如愿以偿地拿到了离婚证。我回家收拾东西的时候，彭阳还很不甘心地说，你这种人一定会遭报应的，把婚姻当理财，以后结多少次婚都会离婚。我耸耸肩无所谓地说，以后遭不遭报应不好说，反正现在有人出轨已经遭了报应。气得彭阳再次破口大骂。离婚后在公司附近租了一套房子，有了100多万积蓄，人也一下子有了底气。这次我没有在抠抠搜搜地租单间，而是在一个环境不错的社区租了一间2室1厅，次卧用来做书房，保证我每次在家打开计算机时都有一个安静独立的空间。我将这段时间发生的事都更新到之前的帖子上，详细的说明自己在各位网友的帮助下，已经拿到了渣男的财产，赶走了小三，并且成功离婚，整个流程迅速，并且利益最大化。网友一如既往的回应迅速，纷纷给我祝贺。爽，活该铁主能过上好日子，我就喜欢这种头脑清醒还听劝的。被出轨不可怕，不敢开启新生活，活在自怨自艾里那才叫悲哀。一路追过来，对我乳腺非常友好。我宣布你是我互联网上对我乳腺最好的人，给铁主点个赞。现在我要去劝下一家分了。我看着网友和谐友好的评论，心里仿佛有暖流一阵阵涌过。未来的日子还很长，但我相信自己能越过越好。